中还没有加入传教之前，我毕业于 UPM 的教育系，所以我是一毕业，其实政府就派我去中学教书，所以我在中学教了五年，所以其实看我的 look 就知道我应该是不到什么可能做传教咯。但是为什么今天会站在这一边？其实我接触到这个行业呢，就是我的 mentor 也是我的哥哥嫂嫂影响了我五年，我才看到。因为之前的我是非常的文静的，然后我觉得做传销要去卖东西要去求人不是我那一杯茶啊。但是其实当我在做工三年的时候呢，我就觉得哎，为什么工作跟我所想象的非常的不一样。我看到我的senior呢，其实做了将近要退休，每天还是 complain， 然后还是就是很不健康，然后很不开心，然后全身病痛，银行又没有很多钱。然后相比之下呢，其实我看到我自己的这个哥哥嫂嫂，他们之前是工程师，可是他们投入传销过后呢，在年纪很轻的时候哦，就可以有这个经济自由，收入自己决定，时间自己决定，然后 work life balance， 然后懂的东西又很多，重点是很开心。我觉得这个是我很向往的这个生活，所以我就真正的给自己机会来看传销，我才知道哦，原来在这一边哦，真的是可以自己价值自己决定的哦。所以我也决定呢投入传销。其实在 BE 呢，就是一年的时间打拼，然后我就可以有我过去在当教书的那个生活。如果是以就是数字来决定的话，大概是十倍。所以呢，就等于因为我是蛮老就在钉钉的，我觉得在这边的这一个一年，就等于我以前的这个生活的十年。我在这边三年，就等于我以前的这个专业三十年，哎，差不多是一辈子，哎。我觉得通过这个机会可以买时间，甚至呢，比一是一个可以让普通人都可以有机会改变的这一个机会啊。所以这个是我的分享，谢谢。